这是它键盘的那个型号，这是它工作室的名字，大家看看吧。泡棉、脚贴和 gasket 的垫片，还有这是什么螺丝刀吧？两个棉，底棉和轴下垫。空格下边没有垫子啊。PC 的定位板，等会儿看吧。哦，底棉，刚才那是夹心。底棉也是2张，然后 PCB 大横槽的，带轴灯呢，应该是单模吧，看着还不错。又是一张棉啊，有点分量。颜色是芦荟绿，啊，挺清新的。然后下面有一块这个不锈钢的名牌拉丝的，雷克了一个6/7的这么一个装饰吧。侧面是这样的一个角度，摸起来挺涩的，看上去还不错，挺细腻的。我们回头怎么装一下看看吧。那么组完之后呢，体验了一下，简单就聊一下它的优缺点吧。首先，先看优点。那么这把套件呢，其实售价是649元。开前我们也看到了，对比1000元档的 Zoom 或者是 QK 而言，它的这个包装还算不错，保护也比较到位。那么整个外壳的阳极呢，观感也还不错，上下盖结构呢也没有一个明显的色差，摸上去也没有特别明显的割手感。然后配重所带来的分量也是比较足的。内胆呢，声音包给的比较丰富，整体下来之后呢是偏硬的手感，而且这个套件是带轴灯的，而且它的这个轴灯啊，亮度非常的高，空格的部位啊也有相应补充的这个灯位。不想开也是可以关掉的，然后它还带了好几种模式可以去选择。从摄像的这个镜头上来看，也没有任何的屏闪。讲完优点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缺点吧。首先，这个套件啊，它是没有任何的配件的，像卫星轴、键盘包、数据线等等都是没有的。那么这些东西呢，咱们算它150块钱的话，这个套件就相当于到了一个800元档位的套件，它的竞争力其实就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大。第二个缺点呢，就是它的一个外壳，回到它的阳极，虽然它的阳极观感还不错，但是摸上去其实我是感觉差点意思，不是很滑，就有点涩涩的感觉，类似于桌子上有那么一层尘土，然后你去摸它的那种触感。那第三呢，就是这个安装的时候的一个问题。那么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套件啊，其实是由6颗螺丝来固定，就中间的这个位置呢，它的这个螺丝到了这个位置。那么它赠送的这个螺丝刀啊，就长这样，然后特别的不好用。在用的时候呢，我还特别担心这个位置会把外壳给战损，所以说我就缠了一层特氟龙的胶带，但是仍然也是非常的难用啊。幸亏我自己有准备的其他的螺丝刀，才把它给拆开。第四呢，就是它高亮的轴灯所带来的一个散热问题，因为铝合金本身的导热性就比较好，所以说我们在开灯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啊，侧面和顶面会有一个明显的温度变化。第五呢，就是它棉的一个开孔问题。首先，这4个大件是没有被轴下垫所覆盖的，其余的字母区是都有的。夹心棉呢，也没有对空格的2个补充灯位做出预留的开孔。这里呢，我是自己做了一下裁剪，裁剪之后发现这个灯啊，从这个缝隙里出来之后非常的亮眼，我就自己搞了一些硅胶作为云光片吧，贴到了这个位置，所以说现在的效果还好一点。最后一个问题呢，就是它的这个内胆，我在组装完成之后，是有一点弯。那么这个弯呢，它的原因就是定位板的开孔不够精准导致的。其实 QK 的65之前也有出现过类似的问题，装到外壳里之后就基本没有影响了。那么到底值不值得购买呢？我觉得还是看用户的角色。如果你是一个老玩家，我觉得非常不推荐，因为它除了有一个说得过去的阳极之外，几乎给不到你任何的东西。它没有一个亮眼的设计，也没有足够的特点，不具备任何的可玩性。纯小白呢，我也不是特别的推荐，因为虽然它组装难度不大，但是确实也是需要一定的基础和一定的经验的。当然，你如果有靠谱的朋友可以帮你，那么肯定就没有任何的问题。比如这把键盘的主人，他就找到了我。所以它到底适合谁呢？我觉得它非常的适合
玩腻了塑料成品套件，想要初步体验一下客制化，想要拥有第一把铝坨坨，或者是玩腻了这个成品的塑料套件之后，想要一把铝坨坨来退烧的这样的朋友，因为它相对公模的外观啊，其实还算是比较耐看，整体用下来呢也没有什么大的毛病，阳极的工艺也还算不错，而且600多的定价，其实跟塑料的成品键盘比也没有差的太多。那么我们总结一下，它就是一把实用主义的工具，既可以让我们初步的体验客制化，也可以满足一把退烧到此为止的要求。那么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欢迎有问题评论或者是私信，我看到之后都会给大家回复。大家再见，拜拜。